每周五更新的体育情报站是由快五秒的体育赛事平台一比分、百米阳光咖啡赞助播出。体育情报站，赛事超好看。Hello， 大家好，我是子璇，这里是由一比分冠名播出的体育情报站。体育情报站大更新啦，更新频率从之前的每周一期更新到现在每周两期，更新的时间分别是每周三跟周五，大家记得来关注哦。上周五我们讲到了体育圈有点甜，根据我们一比分前线记者发来的重磅头条，结合我神探玄的分析看来，那不是有点甜了，而是甜的发腻了。今天我们来讲一讲体育圈里的甜丝丝吧。9月22日上午，日本乒乓球名将福原爱与中华台北选手江宏杰在东京一家酒店举行了新婚发布会。爱将穿定制和服出席，江宏杰身穿西装，并用日语向大家问好。在发布会上，福原爱表示，今年9月1日，我已经与江宏杰先生正式登记申请结婚了，非常感谢大家的关心以及支持。全世界只有唯一一刻，因为这是融入我们的生活去设计出来的戒指，全世界的唯一一刻，也就是代表它是我心目中的唯一。9月21日，秦凯接受记者采访时确认两人的婚期仍未确定，他表示个人是想给合资最好的，选一个良辰吉日，策划最完美的婚礼来迎娶家人。最近体坛有点甜，手中帮你解渴，像夏天的可乐，像冬天的可乐。老板文啊，你们出来一下，为什么那么虐狗啊，那么撒狗粮，考虑一下我们这种单身狗的处境可以吗？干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一周快讯，看看过去的一周发生了哪些有趣好玩的新闻呢。9月21日19:35，2016年足协杯半决赛次回合比赛打响了，广州富力坐镇越秀三球场1-3输给广州恒大，恒大总比分5-3，隔三年后再次进入决赛，决赛对手是江苏苏宁。9月22日凌晨，西甲第五轮中，巴萨主场1-1战平马德里竞技，主场连续两轮不胜，马竞终结各项赛事3连胜，拉基蒂奇首开纪录，梅西伤退，马竞超级替补安赫尔·科雷亚追平比分。9月21日，意大利红色激情法拉利俱乐部主席法比奥·巴隆驾驶法拉利赛车，成功挑战了湖南张家界天门山通天大道的99道弯山路，仅用时10分31秒。请收下我的大腿。北京时间9月22日凌晨，据日本媒体报道，里约奥运会游泳男子400米个人混合泳冠军得主秋野公介将在9月28日接受右肘部的手术，从而缺席今年剩余的游泳赛事。近日，香港游泳队为助力2016年维港泳活动拍摄了一组黑白写真大片。2016年里约奥运会上，中国香港代表团美女旗手欧凯纯吸睛无数呀。此次拍摄大片，她也成为了网友关注的焦点。近日，韩国健身女星崔雪华担任韩职棒 SK 飞龙与斗三雄比赛开球嘉宾，赛场紧身衣亮相秀好身材，超强一字马更是惹得现场观众惊叫连连。体育赛事资讯平台一比分提醒您，每周有2更哦，重要的事情说3遍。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我是子璇，周三周五我们在这里不见不散，拜拜。导演文案，你们出来一下，按下一页啊。我已经按了。此次拍片大好烦呢、啊。